各位球友大家好，今天我们和大家一起来欣赏2026年3月31日在韩国进行的第27期麦辛杯九段战决赛三番棋第二局的较量，由朴定桓九段之黑对阵卞相一，首局交手，卞相一获胜。韩国麦辛杯用时规则每方10分钟，每手棋加30秒，冠军奖金7000万韩元，约32万人民币。接下来我们进入棋局，双方以2连星对2连星开局，接下来左下和右上都是星位的经典定式，而双方对于这一布局也都有着研究。下一招，黑棋右下手脚，白棋贴起，黑棋搬，白棋搬，黑棋长。接下来白棋左上手脚，黑棋连压5路，双方形成了一个对围的架势。此时白棋稳健一些的下法，可以从上方单长，这样黑棋从下方一带拆，白棋再尖冲过来。而实战当中，白棋选择了搬起，这样黑棋在上方势必要切断。下一招棋，白棋再长出，此时黑棋在局部有一个手筋，就是跳在此处，这样的话黑棋的胜率在 60% 左右。白棋打吃，黑棋长出，接下来白棋的本手是在上方一带补断，这样黑棋拐出，白棋遁，黑棋可以打了直接从边上冲下去。如此白棋接下来再从2路夹的时候，黑棋回到中央补住断点，白棋从上方渡过，黑棋再从中央对白棋3颗子发动攻击，并借机扩张右边的阵势。那么在这个地方，如果说白棋不去补棋，而是直接从左边冲下来如何呢？黑棋一断之后，白棋在局部就崩溃了。这3颗子气太紧，白棋打吃，黑棋长出，当白棋再从上方贴住的时候，黑棋此时可以从2路断打，这2颗子已经动弹不得。如果再硬行逃出，那么黑棋一打吃，白棋接下来不能再跑，否则上方黑棋有吃倒扑的手段。而此时白棋提吃，黑棋一长之后，我们会发现左右两边都有吃借不归的手段，而白棋是无法兼顾的。所以这个地方黑棋跳出的话，白棋不太好应对。实战当中，朴定桓选择了直接在左边贴出，白棋扳住头，黑棋再扳，接下来白棋长的时候，黑棋点方作战，双方还是大致2分的形式。下一招棋，白棋粘住，接下来黑棋在2路尖，白棋弯了一手，这是卞相一过分的手段。在这一瞬间，白棋的胜率从 66% 左右直接跌至了 26%。 那么这个地方发生了什么呢？此时白棋的本手也是唯一的硬手，应该在上方先粘住，这样接下来黑棋再回到上边一带整形腾挪。由于右上的白棋也没有活境，黑棋随时有立下的手段，双方各有顾忌，大致还是达成妥协，各自安定的一个结果。而实战卞相一的这手棋明显的是要在这一带先强攻黑棋谋取便宜，但是黑棋有一步好手，就是从3线虎一手，这手棋补住断点的同时，随时准备要在上方一带搭建眼位。如果说此时白棋再回来补住断点，那么这2手棋的交换黑棋便宜了，因为下一招棋黑棋可以在上方虎一手，最大限度的扩大眼位活棋，白棋右上一带还需要再补棋，所以白棋这个时候大致是不会粘的。那么白棋如果在上方反击如何呢？黑棋可以从2路扳一手，白棋扑看似吃住了黑棋2颗子的棋筋，但是黑棋接下来却有好棋，就是从脚部立下这颗子。这一立完之后，断点的威胁愈发的严厉。对于白棋而言，如果说选择在这一带打吃继续强杀黑棋，那么黑棋打有先手，白棋提吃之后，接下来黑棋一断，上方的对杀白棋气势不够的，白棋如果断，黑棋打吃就可以，这样右上的几颗白子被杀的话，白棋损失惨重。左上一带原本就是白棋的势力范围，吃住这几颗子，棋形反而变得很重复。所以在黑棋立下的时候，白棋现在再回来去强杀已经来不及。那么白棋如果补住断点怎样呢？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区别了。此时黑棋从上方一虎之后，黑棋这块棋活棋总没有问题，而白棋虽然全部连了回去，但是脚上黑棋已经便宜到，而边上黑棋也活棋，白棋只剩外围一层皮，黑棋也是大优的形势。但是实战朴定桓九段也没有下出最强应对，下一招棋黑棋先断上去再说，白棋在脚部打吃补棋，
黑棋再从边上跳正行，这样白棋冲，这应该是双方达成一致的一个计算。此时黑棋是挡不住的，白棋有在此夹的手筋，黑棋的眼位反而受到压制，中央的几颗子逃不出来。所以接下来黑棋从二路立下，白棋冲下，黑棋再从上方跳护住眼位。下一招棋白棋也自补一手。那么对于黑棋而言，接下来最简明的应对就是从上方拖一手。由于先前错失了在这一带虎的时机，现在双方大致还是2分的形势，白棋胜率 57% 左右。黑棋拖到之后，这块棋做活总没有问题。然而实战在此处，朴廷桓似乎出现了误算。下一招棋黑棋在上方搬，直接动手，结果这手棋一走完，黑棋的胜率跌至了 20% 左右。白棋挡住的时候，黑棋在上方做出一个劫来。黑棋的理想图自然是希望白棋在这一带跟着硬去吃黑棋，那么黑棋收气，白棋收气，接下来黑棋一打吃，白棋提吃，看似白棋避免了劫争，但是白棋吃了几颗杆子之后，黑棋先手做活，再回到下方一带拆尖夹的话，那无疑是黑棋大优的局势。但是这个图不可能下出来，因为我们看这个劫争对于白棋而言是个缓气劫，所以此处 AI 的观点是这一劫争对白棋的威胁有限，白棋可以直接脱先，在外围抢占大场。这样如果黑棋在上方一带继续收气的话，白棋不予理会就可以继续在外围行棋，中央的跳也是关系到双方消长的要点。而如果黑棋再走，那么白棋就继续脱先。此时黑棋如果粘的话，一来白棋在上方还有提劫的手段，黑棋并没有把白棋吃净，就算白棋再次脱先继续占据大场，黑棋把上方吃了也不便宜，外围的损失反而要更大。所以在这个地方只要白棋不理会这个劫争，那么黑棋自己就已经亏了。然而见小利而忘命的卞相一在此处马上从上方拐了一手，意图强攻这块黑棋，只要白棋在上方跟着硬，那这个劫争就是有价值的。接下来黑棋马上收气，白棋也收气，黑棋再从上方挡的时候，白棋提，双方展开了劫争的较量。而这一番操作之后，黑棋的胜率又回升至了 50% 左右。下一手棋黑棋在左边先尖一手，这是非常诱人的一步棋，上方的劫争反而逐步的成为了白棋的负担。接下来白棋在上方又打吃了一手，这步棋也遭到了决议的差评。此时黑棋的胜率攀升至 70%， 决议依旧认为上方一带不妨暂时先搁置，白棋先从下边拆一手，安定3颗子再说。本身这步拆也有限制黑棋右边两翼张开继续扩张的作用。然而实战白棋在上方打吃，继续威胁黑棋，黑棋提劫，白棋在中央跳一手，黑棋在上方剁，也是造劫财适应手的手段。这个地方如果说白棋选择吃的话，那么接下来黑棋就有了打的手段，这样下一招棋黑棋就要从上方粘回强杀白棋了。白棋在提的时候，黑棋打吃先手，白棋粘住，黑棋一提回，如此白棋找不到劫财，左下就算白棋冲，黑棋也会直接消掉，上方提吃的诱惑还是太大。如果白棋再冲下的话，黑棋从边上继续拆一手。所以在此处面对黑棋的剁，白棋选择了在上方直接提劫。那么接下来黑棋再从二路长出，棋已至此，现在 AI 认为白棋没有退让的余地，此时必须要继续在上方挡住，贯彻先前猛攻的意图，以劫争来搏胜负。正如我们先前反复提及的，卞相一色力胆薄，好谋无断，见小利而忘命，干大事而牺牲，非英雄也。这个时候白棋竟然退让，把劫给消掉了。那么我们现在看当初白棋这个打吃，包括先前的锦气，都成为了笑话。既然准备消劫，那当初干嘛要在这一带去猛攻黑棋，帮黑棋补棋呢？接下来朴廷桓马上从二路爬，白棋再退，黑棋继续爬一手，而白棋虎住的时候，黑棋接下来越战越勇，频频一血，在3-3先点入，白棋粘的时候黑棋再加，白棋立下阻度，黑棋从脚部大飞了出来，脚上的这个形状，现在白棋还是无法净杀黑棋。下一手棋白棋提吃，黑棋再次打，上方留下了白棋打吃，黑棋在这一带提劫的应对，局部还是一个劫火。下一招棋白棋在左边靠，
这是在制造劫财。现在黑棋的胜率已接近 90%。 接下来黑棋在中央长了一手，这手棋次序上出现了一些疑问。此手走完之后，黑棋胜率降至了 74%。 决议在这个地方教了我们一招，黑棋长固然是要点，但是长之前应该在右边先靠一手，试一下白棋的应手。如果说白棋选择双住的话，那么黑棋上方这颗子也就没必要再长了。接下来黑棋在中央搬出，白棋拐出，黑棋可以连搬过来。如果上方一旦开劫的话，那么如后来实战一般，双方大致还是要形成转换，白棋把左上的吃住，黑棋活进，但是外围黑棋的潜力是在增加的。而此处白棋当然也不敢搬，因为黑棋的断很严厉，白棋有弃解的问题。那么如果白棋长出，接下来黑棋再一长，白棋这个棋形就难受，粘住形状也不好。但是再双在此处的话，那这两手棋的交换，白棋本来应该在中央跳，现在迂形弯出，无疑是大损的，这会让对手从棋形和心理上都别扭一番。而实战朴廷桓没有下出这个次序，直接长出，白棋双住，接下来黑棋再搬，白棋剁，黑棋吃的时候造出劫财之后，白棋在上方开劫，现在白棋的胜率 25%。 黑棋提吃，白棋打的时候黑棋消掉劫争，白棋在左上提吃，现在双方大致形成一个转换，黑棋上边已经活境，而左上的黑棋虽然受伤，不过黑棋并不是完全死境的形状，以后还留有从一路打吃的可能。白棋如果从外围打，黑棋提的话，这一带还有劫争的余味。实战接下来黑棋拿到先手之后，在下方逼住是眼见的好点，当然还有一个好点，就是中央一带凌空一照，扩张右边阵势，并盯着白棋这4颗子。实战当中黑棋逼住，白棋在下方逃出，黑棋再飞，借助攻击在下边一带继续扩张，而白棋马上在右下2-5清分。黑棋靠住之后，卞祥一也意识到上方一带黑棋照的手段越来越严厉，整个右边黑棋的阵势在膨胀，所以白棋在上方掉了一手，开始破空。此时也考验黑棋该如何攻击。但是众所周知，攻击是朴廷桓九段技术当中相对薄弱的一环。 AI 的建议是，黑棋应该在中央直接动出，将左右的白棋分段，随时盯着黑棋2颗子动出的手段，以及对于右边这颗子的攻杀。但是实战当中，朴廷桓的构思是先从边上逼住，先把空拿住再说。白棋在此大飞逃出的时候，黑棋突然祭出了组合拳，在中央点完之后从上方再点，但是这一下法 AI 并不认可。此时双方变成了彻底五五开，黑棋胜率 51%。 接下来白棋在上方压，反而在这个局部的腾挪当中，卞祥一下得很好，这手压在接近拷问黑棋的应手。现在对黑棋而言，应该揪住白棋，下一手棋最强应对是要挖进去，看白棋如何应。白棋如果从左边打吃，黑棋就顺势粘住，接下来白棋粘，黑棋在上方断吃，白棋在贴回的时候，黑棋从3线拐过，这样也完成了当初先护住边空的构思。而且中央一带白棋的这个棋形还是有一些缺陷的。那么如果此时白棋从右边去打吃的话，黑棋就长出，这个地方白棋没有下一手，局部不好应，怎么走黑棋都跟着应，白棋也不好活，中央也变薄。所以如果黑棋挖的话， AI 认为这个地方暂时白棋就不能再走了，先从右下挖定型再说，以后是中负的定型情况再来决定右上一带的策略。但实战朴廷桓再度下出还手，从3线长了一手，这样白棋粘住之后，黑棋自身的棋形有破绽，需要补棋，此时白棋的胜率反而达到了 70%。 下一招黑棋从3线再爬，白棋顶，黑棋挡的时候，白棋从中央贴了一手，卞祥一准备弃掉右边的4颗子，借机在中负整形。当然这个地方白棋搬一手是决议的一选推荐，黑棋冲的话白棋挡住，黑棋再断，白棋虎，一来外围的白棋要更厚实，同时上方的借用也要更多一些。实战当中白棋直接贴，黑棋挖，白棋打吃，黑棋粘住，然后白棋从上方搬也是正确的次序。黑棋先打，白棋粘的时候黑棋断吃，白棋打一手之后从上方的提吃变成先手，这样白棋在脚步有所得，加之外围还争到了一个先手，整体看来白棋在此处的作战还是有所得的。双方现在
还是大致2分的局势，白棋稍稍好下，拿到先手的白棋在右下继续定型，这是2-5清分当中最古老也是最经典的定式。接下来黑棋打，白棋长出，黑棋爬，白棋打完之后再脚步打，此时黑棋长出，白棋再一爬的时候，黑棋已经不敢再硬了，脚步随时有扳的手段，所以黑棋在脚步长是本手。白棋打完之后跳家，黑棋冲，白棋扳住，黑棋再冲，给白棋留下断点，然后回来提吃。下一招白棋在中央补住断点。那么通过这一连串的操作，我们看到当初为什么 AI 认为黑棋应该先在中央穿出呢？现在黑棋在这一带没有出头，被白棋不断走后之后，原本是黑棋在攻击左下的白棋，而此时的形势发生了变化，白棋逐步的开始了对黑棋的反攻。接下来在这个地方，黑棋也不能够让白棋随意的把子吃住。下一招棋，黑棋一长，把右边的边空全部护住再说，而白棋在下方补住断点之后，黑棋的2颗子也就彻底变薄了，白棋胜率 60% 左右。下一招棋，黑棋飞出，白棋在右边靠，继续封锁黑棋，卞相一在此处也给朴廷桓偷偷的挖下了陷阱。黑棋冲出反击，白棋挡住，黑棋断打，白棋在上方翻打，黑棋逃出，然后白棋再从外围打，这一连串的下法都是最佳的应对。接下来黑棋再长出也没有问题，当白棋在贴住的时候，黑棋在上方断打，然后白棋粘是一本道的下法，而真正的分歧点出现在接下来的选择。粗看之下，白棋随时要吃住黑棋的2颗子，朴廷桓实战的这步提吃似乎是必然一手。然而这手棋一走完，黑棋胜率直接从 43% 左右跌至了 23%。 在此处黑棋应该舍弃这2颗子，现在黑棋从上方贴一手，分段这一带的白棋才是最佳应对。对白棋而言，这个地方也动弹不得。接下来白棋在此吃，黑棋打吃，白棋提，我们会看到此时黑棋扑是先手，以后随时有滚包的手段。其实白棋就算吃了这2颗子，被打成个大鱼形，整体也没有完全安定，下方还有断的手段。那么接下来黑棋再从中央飞出，一来盯着上方动出的手段，二来左下的白棋也变薄，这样的话黑棋还是完全可战的。然而实战当中，黑棋这一提吃被白棋再一打之后，现在黑棋这3颗子也无法再弃了。下一招黑棋一粘住，白棋接下来回到上方一吃之后，整个外围的白棋变厚，黑棋在这个地方明显的是被便宜了。下一手棋黑棋也赶快在中央尖出，黑棋自然知道右边吃了亏，接下来想要扭转局势，只能揪住左下的白棋猛攻。白棋接下来在脚步先扳是常用手法，当黑棋扳住的时候，接下来白棋有一个机会。现在其实下方黑棋的棋形还是很薄的，因为右边的白棋变厚，此时白棋可以跨一手，这手棋击中了黑棋棋形的缺陷。如果说黑棋选择退这一类的下法，那么白棋一贴回之后，上方要扳，下方要剁，黑棋的棋形就真的出问题，而且把自己走中了。在此立下的话也差不多，白棋一贴之后，下边要冲，这块界就得到了安定，中央要扳对杀，黑棋也杀不过白棋，所以此时黑棋大致只能从左边冲出。那么白棋在此一冲，黑棋打的话，白棋还要逃出来，黑棋也还是难免被分段。这样白棋以攻为守，将下方的问题化解之后，黑棋在全盘就找不到好的行棋方向。然而实战卞相一没有发现这一点，下一招棋白棋直接在2路虎，这样双方又回到了大致均势的局面。黑棋马上在右边跳，开始补强棋形，白棋在上方点刺反击，不甘心就在这一带直接粘住。黑棋从上方冲的时候，白棋再粘回，这样通过点这手棋的交换，给这个地方黑棋的棋形留下问题。在快棋当中，这是常用的策略，考验黑棋在此处补不补。朴廷桓的棋也是很谨慎，接下来黑棋还是在上边补了一手，而白棋从上方断，继续盯着这一带的薄位。接下来黑棋在下方补完之后，朴廷桓发力从上方搬出，这是一选的手段。现在黑棋必须要制造头绪，才能够在作战当中夺回优势。下一招棋白棋在下方补棋，提防黑棋逃出这颗子，而黑棋在上方留下借用之后，
再回到左下打吃，开始猛攻。当然在这个地方决议给出了另外一个方向，现在还有一个搅乱局势的招法，就是在左上打，看白棋如何赢。白棋粘是肯定不行的，这一带黑棋动出之后，白棋在这个地方实地的损失太大，而如果打的话，黑棋就提。由于下方白棋有块弱棋，如果左上能找出一个劫来的话，那么对于白棋而言，左下就成为了严重的负担。实战当中，双方没有往左上这个方向去想。接下来黑棋直接打吃，直线攻击，白棋在中央凌空一照。看到这手棋，明月的第一感是卞相一这个猥琐的小人一定偷看了最近柯洁用小号在野狐上下棋的棋谱，我们之前和大家分享过，所以在这个地方他想要照猫画虎，但没想到画虎不成反类犬。在此处白棋这一照之后，胜率从 70% 左右直接跌至了 40%。原因是 AI 认为这手棋华而不实，因为照的这种用意，要么就是你下方一带很轻，可以灵活弃取，要么就是下方很厚，可以对对手构成威胁。但现在的问题恰恰相反，其实左下的白棋是很薄的，朴定桓马上下出一选，直接在下方飞，分段白棋。当然实话实说，这个地方的变化非常复杂，在这种快棋用时下，双方想要判断清楚并下出好的应对，难度的确是非常大的。接下来白棋这块棋只有在中央逃出，然后黑棋在中府靠了一手，朴定桓的这手攻击又遭到了决议的差评。这手棋一走完，白棋胜率重新回到 70% 左右。此时黑棋最凶的下法是直接尖，这是要强行分段白棋，这样下方随时有挖的手段。白棋粘回，黑棋从上方扳住，白棋剁，黑棋打了之后再从中央压出，然后回到左边补住断点。这下法将下方的白棋割下，这个计算并不复杂，但真正复杂的是接下来的变化。因为白棋在这一带也不是毫无抵抗手段，黑棋自身也有保卫。下一手棋白棋有单并的强手，一来中央随时留有冲的手段，这一带有断，下方还有断点。同时我们看到此前我们一直说的这一带的联络问题，白棋也可以再尖，继续威胁黑棋两边的缺陷。朴定桓认为这个下法黑棋自身也有顾虑， AI 觉得这个地方黑棋是完全可战的，但是人类棋手没有 AI 的计算力，所以实战当中朴定桓选择了最稳妥的一个下法，从右边靠出继续缠绕，这样白棋虎挤，黑棋粘住，接下来白棋就有一个行棋步调，从上方先扳，黑棋长的时候白棋再顺势长出，如此双方还是一个对攻的态势，中央的黑棋也没有完全活境，局势依旧复杂。但卞相一接下来又下出了一步让人匪夷所思的手段，在这个地方白棋团一手跟黑棋做了一个交换，这手棋的交换使得黑棋的胜率直接从先前的 30% 左右又回到了 70%。 那么这个地方亏在哪儿呢？其实很容易理解，此处的虎口以后在外围作战的时候，黑棋极有可能要利用到这个刺的先手，也就是说白棋在这个地方要粘住。那么我们如果想象成黑棋刺白棋粘的话，那以后脚步的定型就不可能是白棋在此团让黑棋挡住，因为白棋有扳下的手段，所以这个地方白棋应该保留，以后是外围的情况再来决定脚步该如何定型。而白棋这一团无疑是浪费了变化。接下来白棋从右边冲，这应该是卞相一的一个计划，准备在这一带强行分段黑棋作战。黑棋冲，白棋再冲，黑棋在中央先贴一手，白棋长出的时候黑棋长，白棋再粘住。下一招棋黑棋在中央的跳也是局部的好点之一，二选。在此处一选的推荐是黑棋大智若愚的在下方自补一手，这手棋补完之后不仅防住了白棋再次长等等先手对黑棋眼位的破坏，对于右边的棋形也有一定的帮助，这样黑棋的眼位得到增强。而由于这一带白棋留有断点，下方白棋这块就要处理，如果粘住的话，这种单关联络不是好棋，而如果白棋在下方一带开劫，那么黑棋就可以利用劫争与白棋进行纠缠。这手棋在此后的作战当中决议反复强调，当然在此处一定要注意的是黑棋不要随便去剁，因为现在断上去的话白棋会马上在下方开劫，由于这一带有长出的手段，黑棋也有一定的顾虑，而且这个地方一旦白棋通过打劫把自己处理好，那么黑棋这手断的价值
其实并不高，由于外围一旦没有子力配合，黑棋如果只是把两块活棋分段的话，自己走个单关没什么意义。所以此处朴天桓的构思是在中央跳出，加大对断点的威胁力度，并盯着上方黑棋再次动出的手段。卞相一马上冲完之后断，开始了直线作战。现在形势还是异常的复杂，白棋胜率 40% 左右。黑棋打吃，白棋冲，黑棋提，白棋打，黑棋粘住，白棋在上方提吃，是双方共同的计算。这一带还是形成了一个结争。接下来黑棋认为时机成熟，直接断了上去，也是一选，因为中央的白棋变薄了，一旦黑棋打赢劫的话，那么白棋有数块棋需要处理。而此时如果想要维持大致均势的局面，对白棋是一个重大考验，因为 AI 认为想要均势的话，必须以劫换劫，形成转换。接下来白棋在下方一带挡住处理左下这块棋，黑棋提吃的时候，白棋在上方冲，黑棋挡住，然后白棋再提回。接下来黑棋从中央提劫，白棋在左下消掉劫争，黑棋也从中央粘住，然后白棋再从边上一带逼过来，既要照应这块棋，同时也在威胁黑棋左下的这块棋，这样双方形成转换之后，局势依然难解。然而实战卞相一没有想到这样的构思，下一招棋白棋从下方靠，单纯处理。接下来黑棋在中央先提劫，白棋在上方冲找劫，黑棋硬住的时候，白棋提回劫来。下一手棋黑棋长了一手，这个地方胜率一直在波动。此手走完，黑棋从 83% 左右跌至了 51%。 现在补棋的方式有两种，如果在局部一定要补的话，决议依旧建议从上方唬住，防住白棋长的手段。第二种方案就是威胁上方白棋这块棋直接在中央压，白棋如果跳出的话，黑棋再提劫，还是很混乱的局面。实战当中黑棋从下方长了一手，这样再度给了白棋在这一带冲的手段，因为这个冲对于黑棋的眼位伤害极大，如果黑棋这一带的眼被破掉，同时气被紧住的话，那么上方的劫争对黑棋的影响也是非常大的，黑棋变重了。接下来白棋在下方搬，卞相一还是顾虑自身的死活问题，当然此手棋也反复强调白棋要尽快以劫争来抵抗，并伺机形成转换，通过打赢劫争处理好这块棋的同时，借助在边上威胁黑棋，把这块棋借机处理好。中央付出些代价是没办法的事情。实战白棋在此搬，黑棋胜率直接攀升至 94%， 盘面领先10目棋左右。下一招棋黑棋在中央提劫，白棋在右边打吃找劫，黑棋长出，然后白棋提回劫来。而此时朴天桓从下方搬了一手，双方在这一带都是凭借着本能在下棋。白棋在上方粘的时候，对黑棋而言现在还是应该在上边挡住，但黑棋选择了从右边贴一手，再度给了白棋在这一带冲的机会。这手棋黑棋胜率从 91% 直接跌至了 36%。 下一招棋白棋在下方粘回，黑棋在提劫的时候，此时本局最重要的胜负处来了。在这个地方，由于我们此前反复强调白棋这一带冲是有先手，现在白棋就应该走掉，黑棋粘的时候，白棋再提回劫来，继续与黑棋周旋，以后还有冲等等的借用，黑棋在这一带给白棋留下了大量的劫财。眼位遭到破坏的同时，气也被撞紧，如果继续进行下去的话，黑棋还是很危险的。但就如我们先前所说，卞相一在干大事的时候却有牺牲，关键时刻他又怂了。此处白棋竟然在左下直接粘，将这块棋做活，放弃了中央的劫争。这和我们先前所说的白棋在这带挡住以劫换劫大不一样，因为以劫换劫的方案是把脚部的黑棋重创，然后获得在边上逼住的先手来处理两块棋。现在白棋单纯连回去，对于黑角没有影响，那么中央一带轮到黑棋先动手的话，失去了对脚部的威胁，这块白棋就非常危险。而现在的形势细微，黑棋只需要通过进攻在这一带定型获利，那么一举就可以锁定胜局。朴天桓也没有浪费这样的机会。下一招黑棋在中央一跳夹之后，白棋顿时窘迫起来。接下来白棋再回到下方冲，为时已晚，你都做活了，再冲黑棋跟着硬就可以了。接下来白棋也只好从左边逃出这块棋，黑棋粘先手，
白棋再逃，黑棋从上方紧气也是先手，白棋只好补住。下一招棋，决议的建议是要痛打落水狗。在此处，黑棋搬完之后连搬，强硬的追究搜刮白棋。白棋打吃，黑棋粘住，白棋再打，黑棋长。接下来白棋再次补棋，黑棋的靠是先手，这带还是有气紧的问题。而白棋粘住之后，黑棋再回到右边消掉这个结症，这也是先手，因为右边随时要粘强杀白棋，白棋冲，黑棋扳住，总要回来补棋。那么接下来在这一带，黑棋甚至尖都是先手，白棋再粘住之后，黑棋回到上方一补棋，如此黑棋盘面领先接近15目棋，在这一带愉快的定型，把能拿的目数全部都拿住，全盘其实没有剩下多少官子，也没有什么变数。实战当中，朴定桓选择了直接粘，还是怕中央的劫再生变数。但这样白棋一冲，黑棋在中央再飞的时候，白棋从边上飞，和先前相比，黑棋的目数要稍差一些。下一招棋，黑棋再扳住，白棋在上方点，黑棋靠的时候，右边白棋始终欠着一手棋，此时白棋提吃补棋，黑棋在上方挡住，在中央围住目数，并且黑棋还要小心自身死活的问题，要随时注意眼位的情况。下一招棋，白棋再回到上边打吃，接下来黑棋从边上跳，白棋从右边粘回先手，黑棋粘，然后白棋顶，黑棋挡住，白棋冲完之后从上方急打，还是盯着对于黑棋眼位的搜刮，而黑棋也马上回到下方定型，虎完之后打吃，白棋再粘住，这样白棋上方打的手段也被防住了。下一招棋，黑棋在下方直接做眼，这都是安全运转的下法。接下来白棋在脚步扑，黑棋此时提吃，然后白棋从上方尖了一手，这个地方的官子是有些疑问的。白棋这手扑的时候，黑棋应该先在上方拖一手定型，这是先手。下一手棋一般，白棋就被反杀了。而白棋顶住的话，黑棋再次虎也是先手。等白棋再补棋，黑棋再回到左下提，这和白棋尖在此处相比，目数上也是有区别的。如果这样定型，黑棋盘面领先还有10目棋左右。而实战当中，黑棋一提被白棋一尖的时候，局势越来越细微。接下来黑棋应该把上方这下顶掉，这是双先的一个官子。顶完之后，由于这带随时有打完从上方挖吃的手段，白棋还需要再补棋，那么黑棋再进行收束，这样黑棋盘面领先8到9目棋，至少要赢1目半。然而实战，朴定桓此时或许已经被读秒声催糊涂了。接下来黑棋在右上扳，白棋团住的时候，黑棋还是应该先顶一下，跟白棋交换，再回到上方粘住。而实战黑棋直接粘，结果白棋在右下扳的时候，黑棋始终没有察觉到左边的问题，估计卞祥义也没看见，黑棋跟着硬，白棋粘回，黑棋再补的时候，白棋终于抢到了左边的顶。这手棋一走完之后，白棋胜率回升至 14% 左右。现在黑棋盘面领先7目棋，要赢半目的局面。但是好在朴定桓此后冷静下来，没有再出现任何的失误，将盘面7目的优势一直牢牢地握在手中，最终以半目惊险地赢下了这盘棋。在下方一带的交锋当中，黑棋这手粘应该是已经判断清楚了，接下来的进程和胜负也没有太大的关系，盘上的官子并不多，也不复杂。这盘棋是双方大乱战的一局，卞祥一在本局还是鲜明地展现了其见小利忘命、干大事牺牲的棋风特点。而这局结束之后，双方战成1-1平，接下来将迎来决胜局的较量。我们继续期待着朴定桓9段能够有精彩的发挥。本局就和大家欣赏到这儿，感谢大家关注，我们下个视频再见。